咱们看过很多平原老师很熟悉的一些正面角色的作品，比如说《少帅》里面的郭松龄，还有《延安颂》里面的许世友等等哈。我想问问平原老师，您的这种正面角色的塑造，跟从小爸爸妈妈对于你这种教育是有关系的吗？有很直接的关系。嗯，我觉得这一生的成长的历程，一直到现在，都还在不断地在学习，不断地被父母亲的这种精神和外公的这种精神在激励。在开出演人间正道范希亮这个角色的时候，就和母亲有过一个很好的沟通。嗯，他给我讲了外公的一些事迹，而且是越来越深入地讲。郭松龄这个角色跟妈妈也有沟通，他提醒我，如果要演郭松龄这样的一个厚重的复杂的一个历史人物，你应该要到他的老家去一趟。所以在开拍之前，我是专门到沈阳叫深井子镇的余桥寨，这是郭将军的出生地，现在修了一个汉卿院，里面有张汉卿的坟墓，有冯庸的，同时有郭将军夫妇的坟墓。但是有一点特别重要，演什么你一定要画功夫，这样的一个习惯其实是从小养成的，就像妈妈教导我们说，从小你要写日记。因为我们三个儿子都很淘气，我们从小都在练书法。其实练书法就是通过写字这样的一种方式，让你能够静下心来。但说实话，我可能还是让爸爸妈妈比较失望，我到现在也没静下心来，还是很淘气。虽然袁老师说自己书法练得没到达一定功力啊，据说唱功好像还不错。今天能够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，能够在辽宁卫视，我特别想表达我内心的一种感情，所以我想请我的弟弟和我的侄儿一块跟我演唱《少帅》里面的主题歌《在此刻》。好，有请。岁月长河，悲歌，谁知音如琴相伴烈火，我相信心中的太阳永不会泄落，永恒的河，动情的浪漫还是悲歌，谁知音柔情相伴烈火，我相信心中的阳光永不会泄落，永恒的心在时光穿梭，生死抉择已经无路可躲，但是爱不能躲，永恒的心在幻梦交错。